你们究竟想干什么？少主想要见你。 三年了，未曾收到你一封书信。昨日江边一见，连个好脸色都没有。我是来给你带句话，阿娘近日一直起劲，念着你在外边过得如何。可她老人家哪里想得到，宝贝女儿早习惯了新身份，怕是连自己姓寇都忘了。 是吗，我的好姐姐？下去吧。是。少主，菜齐了。 姐，这龙井虾仁儿号称南都一绝，尝尝。两个人，十二道菜，姐姐钱不够啊，我们再上，有屋，是，站住！你究竟想做什么？姐姐一走三年，难得相见。 弟弟想好好招待你，何错之有啊？我是想问，你究竟为何而来？突然出现在南都，究竟想做什么？嗯，这话可就有意思了。半个月前，有人传来消息，说这南都城又来了云台之人，还闹得天翻地覆。此事呢，我自然是恨那南宫放坐视不管，毫无作为。可让我称奇的是。 公子香身边那女子，竟神似我林渊大小姐。姐姐,姐，你接近那公子襄是为了我门中利益吧？我与公子襄同盟，自然是为了遏制南宫放的势力扩张。这话说的对，这南宫放啊！ 是越发放肆，就连他的鹰犬，南都的舵主叶萧，都敢对我阳奉阴违。若真让他们一步一步立稳根基，保不准我凌渊真有异主。所以你盗窃府库，看似帮叶萧对付云台，实则扰乱南都，为打乱南宫放的部署，高明吧？愚不可及，南宫放何等人？ 我寇家本来就与他相互制衡，悬殊一线间。你这样做无非是向他宣战。他若有所异动，凌渊必有内乱。可少主此举，亦是替门中着想。闭嘴！姐姐离家三年，一人游历四方。临走时曾说定会找到制衡南宫放置两侧。你觉得我蠢？ 莫非你所谓的良策，便是那弱不禁风的公子香？当然了，我也听说他有些手段。只是我想提醒你，南宫放是我们的敌人，云台更是。不如，就让我留在南都辅佐你，待那公子香完成使命，我再替你杀了他。你看可好？